好，我们现在来拆下一个礼物 ，Mailing and Guts， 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礼盒，大家给的是什么好东西？哎呦，你看人上面写的是，就护肤从不复杂，可见他家主打的就是一语双关，不对，就一石二鸟吧，这一类的就是 AOE 伤害啊。这款呢是马林狗子，他家不是我给人起外号啊，人大家都这么叫，我就是跟风来着啊。我给大家念一下全名啊，它的全名叫马林狗子，不是，人叫马林葛兹泡沫净化焕亮面膜，它主打是一个清洁功效。这款清洁面膜非常的好玩，它是只要挤在手上或者涂在脸上，只要它碰到空气就自己起泡。你知道吧？就像一个发泡机一样，你就感觉自己像一块扔在浴缸里的泡泡球啊，你自己就开始冒泡了，你就咕嘟咕嘟咕嘟开始冒泡，不用大量的就是揉搓起泡，就是在我的理解下，就是免得让你的皮肤在通过你的一顿摧残之后变得松弛，所以呢，它就节省了中间那一个步骤，且它的清洁力很强。而且又非常温和，而且还有一点，为什么说人家 AOE 伤害呢？在洗脸过程中还会补充维 C，维 C 大家都知道是干啥的，就是会美白嘛，啊，也会增强免疫力啊。它这里还赠送了一个他家的这个唇膏，这个唇膏可是我之前经常会备着的，一个是莫吉托味的护唇精华，还有一个就是保湿的护唇精华。这款是我之前用完之后感觉非常非常舒服的一款唇膏。第一，它没有什么怪味儿，因为我很讨厌自己的嘴巴上有那种唇膏的那种味道，就草莓的、巧克力的、茉莉花的这种啊，涂上之后就感觉没有那么的舒适。这个是我用过的，完全无所谓。我现在来尝尝这个莫吉托味怎么样？哎，这味行啊。这味儿不是很甜腻啊，而且的确是有一股莫吉托的里边的那个薄荷叶和那个是雪碧吗？就是那种饮料的那个很夏天的感觉。我收回刚才不喜欢带味儿的唇膏这件事了。然后这款唇膏之前因为我用过嘛，所以就是经常在睡前白天拍戏没有时间，或者是白天工作的时候没有时间，有事没事涂一下，涂完之后要拍了之前你还给它抿掉，很浪费，所以我都会在晚上涂，然后在夜间把自己拔腿就上厕所，拿出这个唇膏往嘴上一顿漫完之后就把嘴唇涂得厚厚的，这样的时候你这个一夜之间只要控制好自己别总吧唧它，这样你就放在嘴上一宿，第二天嘴唇不管有多干，然后有多少那个皮，它都会随着你一洗脸的时候就都洗掉了，嘴唇又是非常非常的，我就不形容嘴唇了吧，我形容嘴唇多少沾点那个让大家觉得我这人不正经，其实不是这个样子啊。这里呢非常感谢马林狗子兄送来的礼物，谢谢。